所谓死队友也不能死贫道。高丽军向盟军方向求救，不料直接被北元骑兵撞飞。囊的，这群该死的吐蕃鼠，真他娘的碍事！西邦，你们这些浑身羊膻味的野人，我虽也要拉你们垫背啊！西邦，下来！你们这群蠢货，老子已经结成了锥形阵，你们他娘的不会往两边跑吧？好，让他们狗咬狗一嘴毛，孤在这里坐山观虎斗。儿郎们，不要再留手了，这些个窝囊废已经疯了，再不砍死他们，死的就是咱们。太子殿下果然神机妙算，这些猪队友果然比强横的敌人还要可怕。兄弟们都准备好，达子一露头就轰他娘的。儿郎们，调整阵型，谁能砍了耿炳文的脑袋，直接做万夫长。正所谓重赏之下必有勇夫，北元铁骑的素质也是这个时代一流，迅速的调整阵型，恶狠狠的朝耿炳文扑了过来。打了这么多年的仗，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，还是猛打硬冲的那一套。窜，把手里的枪子全部打光。耿炳文，你居然完音了！鬼力气，时代变了，知道吗？回营，赶快回营！将军，恁看打营后方。什么后方？此时的大营的后方已经燃起了冲天大火，正是这三个活宝放的火。此战北元和高丽大败而归。真是一群猪队友！传我军令，重建大营。等大军休整好了，我们就去高丽大营讨要说法。没想到次日，高丽竟然率先上门讨要说法。好啊，他娘的还敢来，老子正等着他们呢。阿西巴，大元当时为什么不出兵一起打败明军主力？本帅都听说了，在咱们来的前几天，大元和大明打了一仗，吃了点亏，应该是还没有缓过劲来，所以才留下咱们的勇士独自面对大明主力。大帅说的对，咱们是疲惫之师，面对明军主力还能坚守大营，已经是难能可贵。今天去见大元的主帅，一定要好好质问他们，说好了同心协力，为什么要只顾着坚守自己的营寨？说得好，既然他们不敢撕破脸，那么我们就彻底不要脸，反正这个黑锅我们不背，怎么说都是他们的错。这对盟军见面可谓是仇人见面分外眼红，就连问候对方的方式都借鉴了中华的国粹。你们这群懦夫，你们这群吐蕃鼠，如果不是你们拦住了我方骑兵冲锋的去路，我堂堂五万铁骑怎么可能输得那么惨？吐火赤大帅此言差矣，昨天晚上明军主力袭营，我军将士迎敌匆忙，虽然胯下无马，但也是义无反顾地冲击明军铁骑，只是可悲的是身后却遭到了盟友的冲撞，导致全军覆没。就算是如此，我四万余将士也是死战不退，最后全部激战致死。我以为本帅自己已经够不要脸了，没想到你比我还厚颜无耻。算了，毕竟咱们都是相互最忠诚的盟友，此事就算过去了，相信奋战致死的我军勇士也不会怪罪他们的盟友。拖火赤气的想要爆发，但还是忍了下来。对，相信那些奋战致死的勇士不会怪罪。拖火赤也是实在没有办法，前些天的那一仗打得他元气大伤，昨天晚上的那一仗更是搭上了五万铁骑，他手里的可战之兵已经不足15万人，如果这个时候再和郑传道闹僵，便宜的只有徐达而已。来人啊，把奶茶和奶皮子端上来，给我们友好的盟友尝一尝。确实醇厚异常，甘美无比，比我们的大酱汤还要好喝上几分。等一会儿我差人送来一些大酱汤，在草原上也不常见。这家伙忒不要脸了，在草原上谁喝你们那个大酱汤，我们都喝羊肉汤的好吧。如今战事吃紧，不知镇将军有何良策？昨天晚上明军趁咱们没有站稳脚跟的时候夜袭大营，给咱们两军都造成了严重的损失，如今他们应该正在大摆庆功宴，不如今天晚上趁着他们最为松懈的时候，让他们也尝一尝深夜被偷袭的滋味。确实是这么个理。徐达呀徐达，你个老小子，没想到吧，我忍下了这件事，我能忍常人所不能忍。我同意镇将军的想法，但是我军将士疲弊，实在是不堪大用，连我身边的副将都被明军的火枪打中了面门，实在是狼狈啊。不想出力就不想出力，说的那么冠冕堂皇有什么用，还实在狼狈，我看你是实在心眼太多，此事不能耽搁，得兵神速。这样吧，我大军人多势众，派出步骑个10000，大元则派出重甲铁骑10000，在明军大营里横冲直撞就好。深夜在明军大营中，酒香四溢，肉香扑鼻，朱标身穿太子明皇服饰，在火把的照耀下犹如天神一般。远方一处漆黑的山坡上，鬼力赤和崔正狠正趴在地上观察明军大营。不对劲啊，10分有12分的不对劲，他们还没有大获全胜，
断不可能如此慰劳大军。可是他们的皇太子朱标也在这里。我看你这个前锋大将就是被明军吓破了胆，不再有勇气了。这事情实在蹊跷，我感觉咱们还是应该先回去和大帅说清楚这里的情况，再由他来定夺。那回去咱们两方大帅如果责问起来，你可要把这责任全部担下来。我手中的大刀可是非常想痛饮明军鲜血。长生天保佑，如果有那么一天在战场上和这些高丽人相见，我一定会把他们的头拧下来塞到他们的屁股里。而此时此刻，大雾之中忽然间出现了数十个特别明亮的星星，就好像近在眼前一般。这是怎么一回事？难道是今天晚上有雨星？忽然天空中落下许多木桶，木桶之上泛着浓重的黑油味。嗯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不好，这玩意和明军的火器一个味，快逃！你们可都小心着点，这火药桶上面的降落伞可是咱太子爷做出来的，把火绳都做得长一点，可别落在地上不炸。放心吧将军，咱都已经拿石头试过无数遍了。那就好。好了，都赶快拉绳子把热气球拉回来，第一次轰炸结束了。敌军的大高丽第一勇士崔正恒总感觉下边缺点什么，当看见自己的下半身出现在树枝上时，不甘的直接断气。长生天，难道你不保佑自己的儿孙了？长生天啊，难道草原儿郎的劲个体吗真的比不过汉人的火气吗？我草原儿郎可以力战至死，就是不能如此不明不白的死去，狡猾的名人。鬼力吃一口热血喷涌而出，当场气绝身亡。敌人更加慌乱，朱标发起进攻，再一次重创了敌军的有生力量。等天亮后，在明军大营里，这一出空城计唱得妙，竟然让鬼力至进退维谷，在那里当了空军的活靶子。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所谓的联军打残了，所以估计去留在这里也没有什么意义。孤先写一封军报，八百里加急送往应天。孤等魏国公和耿将军全歼这股联军的好消息，孤在应天等着给二位庆功。谨遵太子殿下教令。在奉天殿，朱元璋看着大圣的军报，龙颜大悦。传旨封徐达长女徐妙云为正妃，再让徐达次女徐妙锦入东宫为侧妃，咱呀要和徐达亲上加亲。深夜，东宫六帅的大军行于荒野之中，远处忽然燃起了冲天火光，一批身穿布衣手里拿着农具的流民蜂拥而至的发起进攻。西伯，杀了民国太子。班宰，天降复国就在今日。弥勒降世普度众生。深夜的沙尘暴让识别度降低，双方交战起来混乱不堪。天渐渐的亮了，朱标看了一眼四周完全不认识的景象。哎，我还是不得不承认我太嫩了，昨晚有点杀得上头，完全没有顾及方向，看样子我们应该是迷路了。与此同时，在昨天晚上防御的地方，两个高丽探子捡到了一个小木盒子，打开一看，竟然是一件明黄服饰。快藏起来，这里有个土洞，钻进去。小弟，咱们俩拿着这件衣服跑吧，把上面的金丝抠下来，足够买上好几十亩地，咱们的好日子也就来了。这可是天大的功劳，有了这件衣服，封侯拜相也不在话下，这可是活该我普道东升官发财。那也行，你说这件衣服怎么办就怎么办，到时候你们赏钱的时候分给我一些就好，我还没娶妻呢，正好用这个钱回家给你娶个嫂子。大哥，要不你穿上这身衣服给弟弟看看，这身衣服这么好看，不看一看穿上是什么样子就交给将军，实在是太亏了。你穿完了弟弟再穿一下，咱哥俩这辈子也没白活。太漂亮了大哥，你的身材配上这件衣服简直刚刚好，真合身。兄弟，快帮大哥把衣服脱下来，咱们两个人拿着这件衣服出去一定会受到奖赏的。